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一起来做一款蜂蜜蛋糕。这个蛋糕口感非常的香甜，非常的滋润，并且这个蛋糕操作非常的简单，不管你是新手还是老手都可以试一试这款蛋糕。我们在做蛋糕之前一定要先准备好所有的材料，这里需要12个鸡蛋，这一盒鸡蛋12个是700克，需要蜂蜜120克，牛奶195克，细砂糖150克，奶粉45克，还有这个是植物油或者是其他的没有什么味道的食用油150克，高筋面粉210克，是的，高筋面粉，你没有听错。那至于为什么我用高筋面粉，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最后我等会会解释为什么我今天用的是高筋面粉。还会需要用到一茶匙的香草精。除了这些食材，我们还要准备好我们的烤盘，这个烤盘是固底的烤盘，因为我们等一会儿用到的是水浴法，所以如果是活底的烤盘难免会有一点水跑进去，固底的烤盘比较好。那么我这个烤盘不是很高，它只有6公分的高度，所以我旁边垫的这些烘焙纸可以加高它的高度，同时呢垫了烘焙纸，等一会儿蛋糕烤完了把它拿出来比较方便一些。首先我们准备一个大碗，把所有的鸡蛋全部都敲到碗里面来，然后把所有的蛋黄都捞出来，剩下这个蛋清的部分先放回冰箱冷藏。接下来我们来调蛋黄糊，先把油放到一个碗里面来，然后把蜂蜜倒进来，然后把它们混合在一起。混合均匀之后，把牛奶倒进来，继续混合均匀。手边如果有打蛋器，建议用打蛋器来达到乳化的目的。完全乳化了之后，我们是看不到油颗粒的。接下来可以把鸡蛋放进来，先放几个混合均匀之后，再把剩下的放进来。然后放一茶匙的香草精，然后搅拌均匀，最后把面粉跟奶粉过筛加到蛋液里面来，用打蛋棒上下方向的翻拌，不要横着画圈，避免搅出筋。搅拌到剩下一些细颗粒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给它过一下筛，这样它就比较细腻。过筛之后的蛋黄糊，它就明显的比较的细腻了。接下来我们要打蛋清，打蛋清之前要先把烤箱打开150度，烤箱里面要放一个可以装水的烤盘。然后从冰箱里面拿出蛋清，先是低速打出大泡泡，出现大气泡之后就可以加入一部分糖，调成中速打发，泡泡变多了继续加一部分糖。我的习惯是少量多次的加糖，确保糖可以充分溶解。在气泡变得密集细腻之后，将所有的白糖放进去，一直打到蛋白霜出现明显的纹路。这时候每打10秒就要把盆子倾斜来试探蛋白霜打发的程度，直到我们倾斜干盆，蛋白霜不会流出来，这时候的蛋白就打发得刚刚好。然后我们取一部分，大约三分之一的分量，放到蛋黄糊这边，先翻拌均匀。翻拌的时候也是上下翻拌，然后我们把蛋黄糊倒回到这个蛋白霜这边来。这个时候如果有大的手动打蛋棒也可以拿来用，上下翻拌速度会更快一些。翻拌均匀之后就可以倒到烤盘里面去，从比较高的地方倒可以除去一大部分的大气泡，然后震蛋一下，
震出大气泡。进烤箱前拿刮刀抹平蛋糕表面，往大烤盘内倒入温水，水深至少1公分，150摄氏度烤90分钟。如果你的烤盘比较小，可以按比例减少材料的用量。不过既然做了，我就做个大个的，因为哪怕用4个鸡蛋做个小蛋糕，一样要烤接近1个小时。做个大的，时间成本相对比较低一些。烤熟后，立刻从烤盘内拿出，放在架子上，撕开四周的烘焙纸散气。虽然我的烤盘不高，不过这个蛋糕还是可以轻微的抖动，完全放凉后就可以切块来吃了。细腻柔软又滋润，听着声音就知道它肯定超好吃。我们的蛋糕就做完了，那说一说为什么我会用这个高筋面粉来替代蛋糕的低筋面粉做蛋糕。很久之前我有一次在做蛋糕的时候，我所有的材料都准备好了，就差这个翻面粉了。那么我去找面粉的时候，突然发现哎呀，我的蛋糕粉用完了，那当时家里只剩下高筋面粉，我就想着破罐子破摔，就用高筋面粉代替这个蛋糕粉，看看有什么效果吧。结果这个蛋糕做出来一样是非常湿润，非常松软，因为这个面糊它本身的含水量比较大，所以这个蛋糕吃起来口感也是非常软的。那这么说的话，我觉得如果平时家里面万一你真的没有蛋糕粉的话，完全也可以用高筋面粉或者是中筋面粉，就普通的面粉来替代蛋糕粉。不同面粉做出来的蛋糕，它的口感是略微有一些差别的，但是那个差别不是特别大的，所以大家其实可以尝试一下下。如果你喜欢这种高筋面粉做出来蛋糕的口感，那么以后就可以不需要在家里常备蛋糕粉。因为对于我来讲，我平时家里蛋糕粉用量比较少，它什么时候用完其实我记不大得，但是我家里常备这个普通的面粉和高筋面粉，那用高筋面粉来做蛋糕的口感也不错。对我来讲，我觉得用高筋面粉做蛋糕是方便了不少的。那么我们今天做蛋糕的影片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一次再见，拜拜。